Hello，你们好，我是 MC 小九幺。你们喜欢听惊雷，我重新给你们录一遍，然后转发评论666。雷者通天修为，天塌地陷紫金锤，紫电者玄真火焰，九天玄剑惊天变，乌云者驰骋沙场，呼啸烟雨遁，多情自古空余恨，手持龙门月刃，说天地沦陷气吞山河崩，大权王守得杀仙是佛，修成魔那么剑出鞘，我血磅礴，定太极八卦惊天万物，修象命中显，踏擎天大柱逼杀百万军中灭修炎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寂灭了山河斗，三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来掌，狗妖魔吼，今日虎符在我手，杀伐尽在猫虎口，杀诸相多情世界，万物如走狗，笑看红尘人世间，毕生修炼未成仙，尔等屈服者苍天，那么神通盖世书定见，功成名利这天地，情志为你而立，多行不义必自毙，那么此生只为这种业，弯月持刀杀入军中，直取上校的头颅，只为光复我幽家，再次踏入这江湖，握大权手中握，脚踏云中鹤，说蛟龙咋现群雄尽射，利引之舟血飘落，转发评论666，多给点建议啊。